六月初，在台北将会有一场扎打公益路跑赛。这一次有很多的视障朋友准备要参加，许多陪跑的志工也在努力的练习。就算今天下着雨，他们也冒雨练习。3, 2, 1, go！ 陪跑志工带领视障朋友大步向前，为六月初在台北的公益路跑赛练习。这次赛事将会有超过100位视障朋友参加3公里组。主办单位也招募数十位志工和大学生担任陪跑员。想当视障者的眼睛可不容易，有不少细节需要注意。要确保那个视障者的安全，第二个就是当他的眼睛。在陪跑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彼此之间就是培养信赖，还有贴心这样的感觉。绑上陪跑绳，视障朋友在陪跑员的带领下起跑，勇敢跨越身体上的挑战。我在转弯的时候，我们其实会很害怕说，待会会不会撞到别人这样子，或者是我们要超车的时候，我们会怕说我们前方会不会遇到什么障碍物。我会不知不觉的加速，然后可能因为现在练习所以距离比较短，所以还好。可是我觉得如果照我这样子这么为所欲为的加速的话，我觉得在半路我就会挂点。这场公益路跑赛分成12.5公里组和3公里休闲组，6月2号将会在总统府前广场开跑。主办单位带头向前冲，希望借由路跑活动协助视障朋友跑出人生的另一片风景。UTN TV 吴佳佑、李爱纯台北报道。